嗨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微笑，今天来跟大家介绍 CH3 第二套的切后队阵容构成。在 CH3 刚出时，我就有推出了一部高顺加入切后队的实战介绍，那部影片的队伍其实和 CH2 是没有太大的差别，只是单纯把高顺加进去而已。不过这支影片要介绍的切后思路和 CH2 相比就会显得非常明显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马上来看队伍做了哪些改良吧。可以看到画面上的这套阵容，就是我近期在 CH3 当中频繁使用的切后阵容，多了两位全新的面孔，邓艾以及公孙瓒。我的邓艾终于重返切后队啦。在介绍这套队伍之前，我们先看到站位的部分。没错，我把太史慈拉到后排啦。熟悉切后队的玩家都知道，大部分的太史是要站在前排，并且是一号位的，这样才有办法使自身被貂蝉倾倒的情况下，仍然可以做到开场起跳，再加上也能防止被诸葛控怒等等。不过现在以 CH3 的环境，太史放在一号位的优势已经没有以前那么大了。举例像是遇到吕乔追击队，太史有可能还没起跳就被追死了。还有另外一种可能是遇到冲锋将，公孙对位太史慈，开场直接撞飞。最重要的一点是三合的洋河卡池准备要登场了，是大多数人都会抽的卡池。如果自身玲珑塔的星数没有敌方洛神赋星数来得高的话，在被减怒的情况下是没办法做到开场起跳的。因此只要把太史放在后排，就可以防止上述的情况发生，唯一的缺点一样会怕貂蝉被清就是了。再加上太史摆在后排，就可以吃到公孙以及邓艾的攻击加成，就连最原先的钟会也都可以尝试摆上场，并且这套阵容是不会怕被诸葛控怒的。通常有摆上邓艾的切后队都会把邓艾摆在一号，那太史摆二号，不过敌方有诸葛的话，就会因为邓艾的开场怒攻导致太史被控怒，那一样是开场没办法起跳。不过我们这套阵容有公孙的骑射效果，他只要怒攻之后，我方的后排怒攻都可以增加200点的怒气，那公孙怒攻，邓艾他本身的怒气又比基本的武将还要再多一点，所以这边是不会怕诸葛。那这边邓艾在怒攻，太史又增加了200点怒气，就可以让太史做到开场起跳的效果。接着回到队伍界面，简单的说一下每只角色。首先是公孙，前面有提到了，放上他就可以获得骑射效果，让我方不要被诸葛控怒。再来是他的羁绊，本身就可以提供我方后排的最终真伤，以及无火之后可以把真伤再提升 30%， 整体来说真伤是提高非常多的。再来是邓艾，他只要怒攻之后，可以使我方对后排造成的暴击伤害都提升 40%， 这个是非常多的。再加上现在大家的抗位都非常少，邓艾的输出也非常可观。剩下的几只角色就没什么好说的，太史是主力，爆炸输出，那高顺有盾有真伤，孟获增加伤害，王毅回怒。接着一样来说可以替换的角色，最大多数人没有的应该是高顺。如果没有高顺的情况下，就摆郭嘉上场获得真伤效果就行，或者是前面有提到钟会三星也可以丢上场，让我方后排的伤害都提升。至于你们要放上什么董白诸葛等等，就看你们的队伍而定，都是可行的。至于战魂以及潜能的部分，潜能我一样放在画面上，有需要的玩家就暂停参考。战魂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太史基本上就是带弱点来增加他的伤害，那邓艾我会选择带一套长驱，队伍当中最少有一套长驱，多少可以驱散一下敌方的状态。那这边的战灵都会选择瑶光。至于其他的辅助角色，建议大家最少带两套怒焰灭息搭配瑶光战灵，简称怒瑶。怒瑶的效果是可以使敌方的全体怒气抗性降低 8%， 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个属于 debuff 效果，那你带两套就是两个 debuff， 带三套就是三个，那搭配弱点的话可以做到开场就使敌方最多套上四个以上不利状态，让伤害达到最大化，这个是相当重要的，玩灭队一定要记下来，所以建议大家最少搭配两个怒焰灭息是非常适合的。然后是降魂路，我们是切后队，随着走极限灭就行了。至于阵图技能，我们这个鼓舞全军可以不用优先点满，约超第一回合结束时才会增加伤害以及免伤，那我们大多数都是以一回合就结束，所以鼓舞全军大部分是吃不到这个效果的。至于阵图技能，也是先点八卦以及方圆，约风使以及另外一个紫色，他们触发的效果太慢了。
神兵以及灵宠，我们不用葫芦，就带弓、地箭以及射日弓，增加我们最大化的伤害。那灵宠的部分也是一样，九尾主战，那有青龙可以用青龙，那熊猫一定要摆上场。最后也是来到群雄逐鹿，给大家看这套切后队实际打起来的效果会是如何。我目前的战力是五亿出，那战报基本上都是月战一亿，算很轻松的。可以看到我最高月战了2.5亿，接近2.5亿，整体打起来爽度还是非常高的。ガキが兵を引いちゃいけない。